一分钟学会这首晴天，一个指法都不用。我们左手小拇指呢按住二弦的三品，一直按住不要动。第一步，左手食指按住四弦二品，右手弹四三二三。第二步，食指拿掉，无名指按住五弦三品，右手弹五三二三。第三步，无名指上来按住六弦三品，右手弹六三二三。第四步，无名指拿掉，用中指按住六弦二品，右手弹六三二三。好，无限循环，我们示范一下。故事的小花花，从出生那年就飘着，童年的到秋千。